那款帅哥美女啦。哎呦，有不你是萌吗？冇啊，不咪朵嘞怎。么会挖这个坑给自己跳？没有，因为我没有跳好了。你也跟这个辣椒一样辣。哎，你们两个互相吹捧差不多了哦。屁过来，屁过来，好，屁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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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可以当屁吗？也不是个屁。屁狗哥了。 2、3，哦，有没有？我跟你们说，这个真的是太好吃了。啊，今日做嘛个为了你阿姨强下来报名啊。阿姨爱出来行路。刚好就走到这里来录影了。嘿，对但是哦。听到阿姨的感情用不安好啊？阿姨用的感情有冇安好啊你？刚刚是在问阿姨吗？阿姨没声音。你们真的该不会是走到现场来报名的？而且你们两个不认识。啊，现场组队的，你好像那个发廊店的那个帮人家洗头对啊，发的，头发有顺的哈。瞬间细绒挂出来变成小黄瓜。吹毯。会很不矮。哎呀，阿梦你上山哦，开心呢。我们试吃，对。你不买个很天堂吗？两点的天堂，他们用细绳用细啊，怎么个干苦啊？诶，又是这么假古味吧？刚好家里有是不是？皮流没动肿饶啊，要怎么切有怎么切，然后秀兰姐的眼神就一直看着佩珍。你也不会是不是？你今天真的是出来走路哎。哎呀，哦， Hello，各位電視機前面觀眾朋友，大家好，還有所有現場嘅鄉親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一家之主我係民我族。係鍾伯強，今日東歡喜又來到美麗嘅島邊嘅頭本嘅島邊嘅享用有非常多動厲害嘅料理熬年，先來分享到菜體嘅評審欣賞，分享到劉謝玲劉師傅。有咩做事情？觀眾朋友，大家好，哎呀，謝你。你好，歡迎到吼陸準備陸師傅。大家好，我係陸師傅。沙的好了，那了分享都菜地的产水长，这也是跟我是老朋友哎呦了，之前有拍摄过。提前呢，先让我分享都要导边嘿，堂姐弟分享都给民风泰国苏婷阿姊分享。今天台狗誒，韓國吼。對，好，你好，歡迎到係咱厝嘅阿姨佬外甥哦，鍾小丹佬吳培基。哇好，可愛的。動身起呢？民风泰国伊迄經營一個農場。就是本太起搞做來體驗的，所以我先來問問看，都呀條款呀到尾有乜個菜體好搞好料的，做來比太搞小雞。我農場嘅話，基本上已經係友善耕作嘅農業，我話我哋農業人做出家己菜園地都摘菜，可能從生麥個菜做菜摘咗來，將來做料理，咩還有當到以前做時推一些銅碗啊、葫蘆啊，工作都有去裝啊。跟你說，現場就有一個他的客人，哎呦，是誰？該不會就是我們？師傅給來耶！去過他們農場玩，對，而且你講啱啲，你來到美麗亞島邊，就是要體驗農村生活哦。係啊，還有吼，尤其係挑選兩片蔬菜吼，我終於找到比俺還好嗨的來賓了。超嗨！來自己卡數一下，誰是今天最嗨的？問一下挑選兩片哦，這個是不是有新年辦這個客家文化節？哦，有啊。其實了解客家哈薰衣台節慶之一啦，12大節之一。我們超了係合眾12台節慶之一的，當然都要新年辦的時間呢，要到畢業會紅葉，就是繞街踩街，香港呢太起家會主動的料理判發圖，本太家鄉下來鬥鬧年。非常熱鬧，盼新年拜來時間，太港一定要來投份料哦。係啊，還有哦，他在投份，還有這個4大莊會來迎馬祖到北港過火，就是你剛剛講的這個大家一起來踩街啊，有經歷動線起。啊，等一下那個秀蘭姐，等一下我們就讓她來表演那個過火怎麼過，在地人嘛。直接跨過去了。好唔好？好啦，我哋看一下今日我哋煮嘅食材係乜嘅咯。打開咗看一下哈，今日我哋煮嘅食材係乜嘅咯？哦吼，地榮掛菜。哇，永遠掛絲。哎呦，第一季有出現過。對。用爛掛絲。永遠掛絲，這個只有成頭炸嘅最嫩。哎，真的。一定要嫩，這個很好。而且蛋腸炒炒加嘅芥蘭，哎呦，一級棒棒一級棒。這麼棒。好，來分享到菜體嘅牛年提示呢，其實都有名嘅傳統嘅調價，志春雄市太個分享。歡迎。哦，來，哦。大家好。啊，叫冇看到誒。大家好。
呀，传统当有名一列出料理啊，做呀个雄眼瓜是做嘛个料理嘞？可以做沙拉，做沙拉，哎用的料理最好食啦。要平常时阮就用炒啊，用做沙拉全部做得啦。这个龙须菜，它现在刚好还对丝系吗？对时，也会进冻丝啦，进丝的时间，5月是开出的时间。哦，我要说这个在都市是吃不到的。哎呦，因为都堵时候呢，没办法种啊。哦，你一定要都种它，太气感按油腹肌才能够天长天生，因为它如果过一下就落体了，对不对？永久时它会落地就会落体了呀，系啦系啦。按吹啦。台购刚刚还有就绕台购讲哦，他做的料理迸发动豆哦，譬如讲就凉拌呐，譬如讲吼就蛋肠来炒啊，过今年我来试看的哦，不一样咯，一定没吃过。好，打开就不台购，就听没吃过。如果我吃过呢？你看有吗？有，真的吗？我在他餐厅吃过，真给。节目经验很多。温板跳吗的？嘿，这个算是凉拌吗？这凉拌啊，就各种诶，加那个蹄条粉呐，蹄条粉，啊就各种啊一个素肉松。哦，还有个肉松哦。平常去大菜汤是安用准备哦。有啊有啊。一個雄眼瓜是老一個人家講貴鳥，我用的粉啊。貴鳥其實切啦，其像你的細皮啊，你皮。雄眼瓜所以也加本是它太皮啊，兄弟。比较本是按用应该没有三角啊，個絲將你那個肉眼瓜絲胸裝了。原來係咁樣。係啊，冇胸裝了。講好食誒！講好食啦哈。好吃嗎？神馬我真到幾點點？干嘛都會很好吃啊！哈，不用好吃了。鼓手呢，今日就要提出料理，拿一個雄眼瓜絲來挑戰比賽咯，是來進行比賽。福卡好明星，大家家庭都有生起自家嘅好明星。用隨地寒天嘅時間地度，用菜地嘅指定食材，做出自家嘅素路菜。到底哪家嘅面試會較上癮呢？準備拿出人嘅好本蛋，一家之主送菜嚟。好，一個雄眼瓜絲呢，除了變化出馬料理，剛好牛人丟出來係這個狼盤。今天不一樣了，我老給勾煮勾，這樣不會炒得老。我們紅隊的厲害了。哦喲，來講看哪裡嘅菜名係乜嘅？陽澄姑姑羅雄眼瓜絲。有姑姑係馬沙係嗎？哦，這個就是我們厲害的，我們有梗。今年藍水沒有梗哦，來藍水台上帶哈，今日炒嘅料理是嘿雄眼瓜絲炒肉絲。哎呦，你看有押韻哦。雄眼瓜絲炒肉絲，抄襲的。好，大家有信心嗎？有嗎？有。誰來進行比賽？倒數3、2、1，搶開始。搶開始。蠻緊張的。其實我們的為什麼很多菇菇嘞？因為我們太多菇了。你得準備個食材凍，非常多。對，而且我對愛亞煮的料理非常有信心。你也好朋友。不是，他做他們的農園太有心了，我都會存錢呢。為了係照顧了這些土地行家，就會本身也來體驗。哎呦，講出去，等下觀眾朋友打電話打到爆掉了。一定要。好，來看一下。好。加油，馬雞香菇。對啊，按到金喜菇。現在自己種嘅係嗎？真嘅呢？農園地度誒？唔係，農園冇辦法種菇誒。嘿，佢底下網有種到按切。先搶市場種。用買。市場種。基本上菇嘅呢，廿個溫度老濕土都係固定呢。溫度差唔多20度嘅，20到22度邊呢。總得調冷。所以差唔多都會調用，而且呢，太破溫度係都室內，因為溫度才能恆溫。控制。對。我冇到外未食過黃色嘅菇嘅呢。這樣都金喜菇。金喜菇啦。這樣都紅喜菇。國語叫做紅喜菇啊，客家話叫粉喜菇。這樣都蟹拍菇。雪白菇。兩多乜嘅？排骨。沒有了。中年的排骨。醬菇。它很可愛。你們都農園聽書嗎？我自己本身係要做 DIY 教學，所以農業係有親子日間，就會講下跟人會對講下。不說你 DIY 教學係做設計嗎？唔係，
走马街。生意的高诶。鲜盐的高诶。红丸。就是蛋卷娃娃。蛋卷杰古巴特。总英贡对，好几种，对。速冻跳。所以大家给到周料理，我很放心。大家可以做出蝶古巴特不一样图案的这个养生菇菇吗？专心秀一下，下礼拜再过来。秀婷姐刚刚深吸一口气了。对，现在款就还拉起来。好。哎呦，我们再给这种马杀鸡哦。嘿。你看马杀鸡有哪个技巧吗？要给它只会有素了，你给演员家素不拉稀哦。啊，唔怕啦，唔会啦，他用手会啦。高台下讲一下，我们的肉丝有几个鲜薄的部位吗？後腿肉，哦，後腿肉有後皮哈。第二篇没有准备的雪白菇啊。对啊，我们的雪白菇是他们家种的吗？我们那边也没有种哎。哦，啊，今年怎么个为了你阿姨强下来报名啊？因为阿姨要出来行路。他说他要出来走路了，透透气了。他刚好就走到这里来录影了。对，我们是现场报名的是吗？对，没有啦。那一群帅哥美女啦。哎呦，阿妹讲会先嫁两份。在电视上看到啊，很正哦，很什么诶，蛇这酱，蛇过烟刀，我比米懂人一看。什么讲来弟弟啦，现在演哦，我懂烟刀。见面嘅师姐咧，哎呦，有半夜雪望吗？冇啊，我本米懂嘞。你怎么会挖这个坑给自己跳？没有，因为没有跳好了。哦，交钱的嘛，可能哦，关系啊，要跳啊要。没关系，你也跟这个辣椒一样辣。哎，你们两个互相吹捧差不多咯。哦，阿姨老阿姨嘅感情用不安好啊？阿姨两个感情用不安好啊？你刚刚是在问阿姨吗？阿姨冇声。你们真的该不会是走到现场来报名的？而且你们两个不认识。他现场组队的。了解马改。跟你说秘密武器，这是高汤的粉，是我的秘密武器。萃取的。对，它是全。所以它的多糖体也很够。他们讲肉丝是肉丝啊，做嘛个有加菇啊？肉丝都嘛加菇味吧？刚好家里有是不是？可能哦，关系啊要跳啊要。没关系，你也跟这个辣椒一样辣。哎，你们两个互相吹捧差不多咯。哦，先帮你皮聊一下。从因有时间的问题哦，大家要注意哦。好。来。哎呦，我们用烫的哦。这种挂是用汤的，汤会当放到盘带啊，菇味南瓜炒。哦，挑米是只要来挑时候嘞。这没有本山了耶。不是，你看，听听的，怪怪给我。等下炒只会3块了哈。对。因为这个菇菇它煮软了才会有它多糖体才会出来，营养才会吃得到，所以要焖一下，然后是菇味了对的东西。哎，阿爸来煮煮啊哈，煮东阿老公公，做这毛再讲是菇味嘛。煮的猫这个是菇味，拜托，这是龙珠湾菇全部是菇味。好喜欢素婷姐笑的时候，她笑的时候，她会有一个姿势，长得日白红吗？小日白。没哎呦，等一下要拍到她最自然的样子。旋风喺我跳安尼，使用洗会出来咯。哦，你看油出到油，嗰個有點軟體的過後，它就是多糖體出來。多糖體出來，加個水分要有點黏黏。哎。啊，糖該是用掛炒該需要加油嗎？不要。不要。因為我本身這個東唔識油唔識鹹。哦。哎，所以盡量都較少油少鹹。對。啊，先幫你炒一下哈，先過去看一下冷水哦。好，不用。哎呦，佩珍不会走灯呢。走灯哦。讲话不要这么挑衅，好可怕。你跟电视上那个佩珍有关系吗？冇给俺讲。哎呦，你动呛屁呢？啊，这道菜是平常是肉肉，阿姨强下煮系吗？之前有练过。哦，有练过哦。先炒半熟。先炒半熟。对，先炒半熟。啊，你老阿姨的感情用不安好啊？哈？阿姨两个感情用不安好啊？你刚是在问阿姨吗？我感情用不安好啊。然后阿姨也回答不出来。阿姨没有承认呢。一车就阿姨没承认。你们真的该不会是走到现场来报名的？而且你们两个不认识。他现场组队的，因为其实他的家人在那里。哦。
韓國阿姨你的妹今年沒入來吼。有哦。啊，怎麼個咩老去強下報名？哦，他老弟哈，我会演尬，会演啊！不要爆女儿的料，好不好？那你們兩個是不講話就對了。有啊，我哋我同我講啊。有時候沒有來啊。對啊。後援會陣仗很有時喺多的。背度看細阿哥嘅細阿姐，所以今年疫情總得數哦。一定唔會好輸。看哦。我跟你說，可是年聽到迄樣嘅飯，等下搶贏他就冇錢了。會迄輸。唔會。啊，我們阿姨同強嘅。讓大家講一下，你怎麼個現價用嗎？先炒餸喎，當佢爆香。哦，好。咁講肉絲成肉絲啊，怎麼個加菇啊？肉絲都嘛加菇味吧，因為剛好家裡有是不是？合法啦。清冰箱，清冰箱。你們效果真的蠻夠的。我哋用嘅純粹來料誒。哦，可是我覺得你們蠻有價值的。你看皮料沒皮的凍吼。香瓜，中原瓜是迄九成一買啊。嘿，對，九成一市場摘誒。哎，榴蓮第四重摘啊？去市場摘？你有問過人家老闆嗎？啊，千本機啊，千本機摘嘅啊。對啊。當小口啦。呢啲用嘅係水裏糖，呢啲係炒嘅時就加水，冇用那個做法。錯。哎，我們還有準備那個是什麼？枸杞，等下要打落去。哦。嘿，養生。佩珍，我看你很注意養生哦。哈？對吧？我阿姨喂，阿姨講誒，你們兩個互相推讓。我們是手優手啱，是健康。哦，冇應該。哎，你們真的可以做好朋友哎。不過等一下想提咯，是不是到底誰是說真話？真嘅。好。先幫你炒一下。炒一下啊。哎，幹嘛嘅？秘密武器。我平常煮菜我就沒有放鹽巴，我就全部用料調味。所以你係嘛嘅？跟你說秘密武器。讓觀眾朋友講啊。你試試看啊。基本上咩全部都會谷味濃縮的，類似高湯的粉，是我的秘密武器。萃取的。哦。對，它是全部。所以它的多糖體也很夠。哎呦，難怪你們今天會用到菇菇台菜。哎，難怪你的老公說不要再加香菇了，因為就算給某豬香菇，它還是有。炒東西來表表怎麼吃每道菜摸口都菇啊？其實你可以叫做流素菇哎，還是要叫溜菇丁，沒總點哦。很漂亮吧？菇就是要炒到要用黏黏哦。而且吼，太敢冇想到過，俺香煙瓜先用某條米哦，很嫩。加一點點鹽而已。你哋啊，嘟嘟佢當出嚟時間，其實按嚟就當好食。而且我把兩個淋上去，它個有上到嘅米湯嘛。哦，啱啱你都司機都夠咯，差唔多咯。啊，平常時民風個大個下就強下煮菜嗎？誒，上下巴會啦。係農莊係有大部分做嚟供養，煮下多。看元素唔拉啊，就會天數。對啊。好，差唔多咯。差不多倒水2片全差不多。8、7、6、5、4、3、2、1，時間到。水出來只是看那鐵管底度，內部開米是較好食嘞。呢香煙瓜是兩組呢都有默契嘅，都有先用香菇來做搭配哦。可是我們做的算是素的，嘿，而且還有一點涼拌的這個成分。沒有，我們是溫沙拉的概念，對，有一種溫莎公爵的感覺。有，家家都喜歡。啊，你要破壞這個這麼漂亮的擺盤哦。就是要拌一拌才會。沒錯，才有。哦，擺盤的時候擺這樣，然後過水的感覺就有調料。我們會嚼到那個咪咪，嚼到湯汁的意思。香菇好好吃哦。你可以學雪落去嘅水啲咯，完全雪到該菇哦，很多種的那種甜的感覺，然後最後再帶一點點辣味回嗆回來，還有肚紅。好好吃哦，呢個很脆脆耶，好食，差不多全是睇嚟哈，我有玩冷脆嚟哦，我們都有加枸杞哦，大家都試看。我覺得我們的秘密武器完勝哎，有沒有辣？又辣，有辣哈，有沒有甜？好甜。你做嘅時都跟菇兒嘅香，那時都跟枸杞嘅香，它因為那個最後細蓉掛草哦，它這個最自然的那個鮮味。所以整件黑是從摘凍嫩呢，市場摘哈，摸肉，真的。果然在市場摘的就是不一樣，不一樣。有一點辣辣的，所以就懂。你不用講嘛，像以前我小時候家裡媽媽的味道。像媽媽家裡的味道，緊緊好食。
好，那7款料理都在省钱用版呢，先向刘师傅抢分数。喂，咱是第多分数，俩下喊友吼，卢师傅抢分数。来，刘师傅抢公平。哎，吃到了哈，这个就是有传统的炒西洋瓜心的米丝。好，以前人炒西洋瓜心，就一天来冰冻到姜嘛，落去煸落去，就有个西洋瓜的米丝就会走出来。啊，你片呢就较传新时代的做法。好食吧？好食，我哋夹西洋瓜心，无入面，较清淡一滴滴咧，唔拉入面。对。入面的西洋瓜一天要咸，一天要有咸咸嘛。哦。好。问一下卢师傅哦，你们好妈妈嘅梅丝哦？两片吼，去为了向骨变好多，炒出个滑溜的感觉。其实是取代该的蛋白蛋黄汤。你讲你使用汤条炒的，去袂变只乱崩落去。意思是个滑溜的感觉。你是讲吃都是感觉顺，样嘅好摸了滑溜的那种感觉样嘅。好了，第一次料理呢，看了两组都表现到非常的好，各得1分。三点好了呢，先来看一下今日刘师傅带来乜嘅4個料理要教大家咧。总铺素卤菜。好，今日谢林师傅带来的菜苗，那么个龙须菜卷，煎起来，煎起来。你准备嘛个食材？西洋挂心，你系猪骨，你皮蛋，你系台枪椒，风椒的啦，风椒的，蒜头、辣椒。切面面，你是乌醋、头油、汤，安尼甜甜。我发现有3个很害羞的。你这个摆盘 ，tomato， 不小心放这里的吗？你是个摆盘呐，等下摆盘。你是宴席的，好。我先教大家因读西洋挂心。好。我俩西洋挂心，唔看摸须须。我搭白麦做呢，我上来了，做乜个了俩须须脱天呢？你夹家下唔会金金刚刚啊？做得溜俩水米一只，俩得。你最面的，你含嫩的做得了，你做安尼托太机，安尼托太机，好托太机，托较嫩啊，嘿托含嫩，是吗？嘿含嫩，虽然你做生长渣的，你整件冻嫩，这就是跟豆豆一定要把它撕得到，把它撕的，我做大白做安尼煎起来就安尼，你做安尼塌起来，你还做好诶，你家下长种诶，可是要变到变相会。凉动物说，我变硬嘛？唔会，你要做凉菜一种啊，凉拌菜一种，你就变落去。你用嘛个通起来？这中款的熟诶，棉绳。像包粽子的那种。对，棉绳。不因为桶其实在问一下，因为你的皮蛋看起来很厉害呢。怎么因为硬没扭扭啊？它有杀过又正过的皮蛋。嘿，又正过的皮蛋。才会定型啦。很想讲吼，外边买个皮卵面不是长这样子啊，里面都是稠稠的。大家都知道要烫过。我想说跟大家分享一下。电锅蒸也可以。对，电锅蒸有啊，脆锅没做。现场只有你不知道的。我是想跟他共鸣一下，记得时尚全部公布诶，尤其是明芳哥，讲我俺水上，你上俺台。拢估计说啦，说也是无，我搭摆家就搭盘就夹真大公啊。对，真的。哎呀。这个桶就都分熟嘛。桶圈数没做的，一定要桶圈数，因为你要凉拌菜哈，那一桶圈数。像素婷姐该好，他们有咖喱诶，那就有咖喱吗？不是，两是咖喱，等下你有酱汁淋上去诶，好香哦！我喜欢这个演习叶的香气。来，哇，安尼做好了，来冰镇一下，冰镇，记住唔会忘它。他们切，就得切切对。可是等下吃的时间，该不会是要一条吞下去吧？哎呦，你想吞也可以给薄切。又是薄切。表演一下。对，那我们一定要赢哦，好不好？一口吞。来，这个酱汁那组安尼腌，就糖啊、酱油啊、醋啊，就调一调，有没有一定的比例？1比1就可以了，1汤匙就最好的黄金比例，就是不会有哪一个特别抢味。对。你好像那个发廊店的那个帮人家洗头发的，头发有顺的哈，瞬间细绒挂出来变成小黄瓜。吹盘会很本来，哎呀，阿梦你上菜哦，好开心呢。我们试吃，你不是买个很天堂吗？
加点甜甜糖。就糖啊、酱油啊、醋啊，一汤匙就最好的黄金比例。就是不会有哪一个特别抢味。对。两系验水系挑一表，你会记得当天放，它有2种味道层次不一样。对。好，两下香个做嘛个？我两下咧爆。请问一下，迄种去西洋挂是嘛吼？做咧前一日做先统一咯。系啊。先做先统一咯。前一日做起来，建起来，变起来。变起来啊。前一日呐，冇人讲哦，你冇人讲哦。我附体人讲我附体咯，缩体咯，做唔得咯。你好像那个发廊店的那个帮人家洗头发的。头发有顺的哈。用哦。太冷了。好像有论师过。谁推荐我这样长得虚虚？我卷。一定是这样子，正负两个卷起来，这样子卷起来。哦，要用保鲜膜。对，卷起来，等一下那个，来。嘎斯公，用那种日本寿司卷的没做对的。可以，但是你还是要用保鲜膜，因为这个才会固定，才会嘿。你要出一点点力咯，你看现在就要出一点力，把它两边水分往两边挤，这中间的，因为它怕会散掉。可是按用电在啊，如果用千张的话，就可以直接吃了。对，千张就可以直接吃了。这个我今天就用保鲜膜，大家在家里最好做的方式。千张的话，里面加一点那个芝麻酱，都可以。嘿，尬酱没做单啦。我用这个的方式，大家在家里可以随手就拿到做的方式，瞬间细肉挂出来变成小黄瓜。你做得变哦，哈，精致一滴滴的啦。啊，那个皮蛋怎么办？皮蛋等一下就要摆盘啦。摆盘弄的哦。嘿，所以等一下，这个里面没有要包其他东西哈。没有，这里面没有。因为它要用力啊，给出力啦，所以一点暗力。把皮蛋放落去，可以粘着面体嘞。哦。都唔得包东西。我是没有用咧韭菜啦。嘿，韭菜没有，快菜没有。托家去家注意点啦。哦。甜美的哈，甜美的，可惜了。来，有人要吃吗？可惜啊。来，先试。没有。你沙里打。这有酱。好了。这有酱。除了馅不能吃之外，那个保鲜膜也是不能吃的哦。现在剥这个，我要很小心的去剥它。为什么？怕它散掉。哦。这也太难了吧？不会，我有老花眼了哈。动手力。昨天让它直接这样嘟出来吗？可以了。可以。是不是散开了？谢谢。散开。哦。好漂亮，厉害！为什么不整条的时候先拔？不行，整条的时候切的时候就散掉了。你看它的横切面很漂亮，整齐哈。找不到它的头呢，是昨天融面哎。够了。这个有没有人要试吃？那没有味道，那没味道。要蘸酱，我就不好意思了。放好吃哦，很棒，放酱，很棒，好吃啊。还有2个。等一下题目你们随便出哈。冇相关呢。非常好吃，先生你俩讲动厉害。但想起还冇好吃呢。等一下我要。最厉害是这个酱，最厉害这个。现在是怎样了？多一点。等一下就是为了节省时间，所以我们现在跳过试吃环节。这个炯好厉害哦！客家的小。那你有走一轮美动复杂了，不会很复杂。不会，很简单。你前一天可以，前一年做得简易了呀。日式就会加胡麻酱，你还加做加牛的演习的7眼菜完成。哇，很酱哦！阿牛就好食咯。浅尝到这个酱料滋味，应该更想吃那个涵盖上色。先来出题目：西洋瓜心加营养价值当高，其实加成分有哪一种的上圈，然后乜嘅当中央 ？A. 凤肉 ，B. 胖肉。凤肉，嘿，加营养价值。还不要讲答案。
先猜拳，先想想看，猜拳，猜拳。好，我们派佩珍，来，佩珍总得数哦。箭头三跳步，可以。咩吞咗當到底啦？係 A 啊，係 B？ 应该是怕牛哎呦，可能是不是铁质还有蛋白质改灌嘿？铁质，你就只是做啲选 B 啦哈。对啊。看一下答案嘿。答案是 A。龙须菜本身具有铁、锌、锌等矿物质啊，那丰富的营养成分还加群啦。所以恭喜答对了。所以就都选债感应昨天选西中挂菜。會跳倒盤嗎？不會，也三也拍哦，師傅咯，劉師傅未要，哦，還有吹盤，妹係半矮，哎呀，阿夢姨三三哦，拍線呢，我們試吃，我们用眼睛吃着你们吃，用嘴用，當多種嘅味道，當河當湯當好食，蠻好食。你知哪個係天堂嗎？2點是天堂。還好啦，因為你懂唔做料理，轉一下做開盤呢？對，開了就會。學到總比你試100和100唔會做好這麼多呀，對不對？我們是學起來了。好，兩出料理，大家做來吃做看下咯。唔過前一個關的時間1-1，最難的決勝負就係最背面一關的，誰來進行最背面一關的挑戰？我是太總譜，兩嘴運用接力嘅方式，就自家嘅口味，做出指定嘅菜色。喺之前都唔知接力順序嘅情況底下，兩嘴係咪會因為太緊張嘅殺亂紛紛麼？到底哪嘴真係真正嘅一家之主呢？你誰來上菜了？最背面一關咯，料理接力賽。有看過我們節目一定知道，這個是決定的關鍵。就是主持人啦，先讓廣布吹聲。今日嘅考題呢個係宋醬炒牛片。宋醬炒牛片。兩種醬嘅炒牛片哦。直球對決，問前線。直球。問前線。來線路喲。東岸 C 位，就係你咧。打挑苗，因為打挑苗咧。誰跟你說第一棒是打挑苗啊？原因。來，就先聊着，1、2、3，嫁給第3棒就是一個完美的結局，馬上出來進行挑戰嘍！先從第3關的挑戰，睇起來就各就各位了，倒數3、2、1，搶開始！好的。大概張博謙又在動刀了，為他們擔心的，你看啊，哎呦，哇！用嘅梗係染嘅嗎？唔係，一係偏離粉。加開油嘅眼睛係不應該，等一下炒嘅時間咯，比較軟嫩哈，油嫩哈。按摩黏黏的。然後給它按摩一下，先給它醃一下，先幫你滷一下哈。覺得你可以轉行做屠夫嗎？廚師，沒生意怎麼辦？沒生意耶。沒生意，你可以自己拍自己的 YouTube。哎，這片力粉是不夠啊。加班同事。哎呦。我現在家裡有氣咖練習哦。有哦。有了，雲英整哦，是怎麼樣？最近有打算要真的轉行？真的轉行。這個不是絞肉啦，做對了，彈出它的筋性啦。等一下長得好鮮，有用心。我第2棒咯。好，你選歌裡，加油加油，加油，冇問題嘅。面龐太高呢，我講，他真的非常，我很佩服他。因為上擺去而家他是做個叫羊鴨嘛，叫羊鴨包裝誒，好好吃哦，真嘅。鴨不卡全部懂得做料理，而且很自然，好香哦。香菜當香哈，切來開最香誒。你切個中的哦。鴨出料理都不卡接上粥嘛。
双董教授。我们先来看一下双酱，因为两个有可能双酱不一样，用马该椒。还有搞，还有嘞安尼客家清水面的吉酱。吉酱哦，两种样嘞。有搞了哦。怎么办？我们真的先凶一下，等一下得将的时间用该晒。啊，刘木真嘛。啊，对呀，用吉酱了不起的吧？吼。有会三成嘅。从这食到台啊，不卡生也没至少听讲叫猪猪切切的两个酱混啊，还有双酱嘞，那是不一样的风味啊。唱到一下评审，迄面双酱大家大部冇用用的酱，系啊，双酱冇用咯。不一样。但是上次会讲，你那唔错1+1是唔错的呢。对，但是有时候1+1变成3的效果。对，有可能。可是跳油膏、老吉酱他们是绝配啊。对。其实现在用出来其他人混吉酱、混跳油膏是没动好些。哎，你看薄煎切是中火哈，薄煎，哎呦，熟哦。哎，那个双酱系乜嘅东西呢？大豆瓣酱、辣豆瓣酱跟沙茶酱。沙茶酱。在跳班哦，沙茶酱，酱是决胜的关键哦。听一下准备了。哎，张伯谦切的很薄哦，厉害哦。我们这个是要做丝的，你要去把它切好才可以。有厉害哦。好。我马上第一届了，马上，好佩珍好来了，切根来了。哇，一号啊，表身挑手嘞，表身挑。酸的盲切呢？盲切，那这位盲切呢？你只能自己切。对，我自己切的。好，第二盘要切嘛。那我自己来。声音不要切到手，拜托。来，在家里有做家事哦。对不对？我觉得你跟神标了一嘞。哎呦，看想讲搞司机都摸狗肉哈，我们就偷偷帮你做一下。走。哎呦，动用呢。这下是大露太吗？用吹，你看明芳哥站这么远。我们的双酱很厉害，我们用客家吉酱。哇，那另外一个呢？跳油膏，酸酸甜甜咸咸。嗨，哎呦，想吃我们的谁想的 idea？家里都常常吃啊，小孩子都很喜欢吃啊。真的。啊，标到两面有条条的，安尼，条条的叉，当么猪肉，当么香。那你们有先卤过吗？我这个不用卤。哦，难怪啊。山猪肉当么甜，当么好吃啦。哦，我觉得胜券在握。皮料没动中饶啊，要怎么切有怎么切，然后秀兰姐的眼神就一直看着佩珍。你以为不会是不是？你今天真的是出来走路哎。对呀。屁过来。屁过来。屁过来啊！屁吗？不是这个屁。屁狗狗啦。2、3。哦。没有。我跟你们说，这个真的是太好吃了。当我一个一般黑马干，拍摄的蜜酒。哦。你一般他讲就他用腐竹的，哈，较 Q 较好吃，但是还得用一些的酒，要有猪肉底包要有酒香。啊，蒜头等下当冰黑么？嘿。等下都要冰酸。你提醒他了是不是？不想就要冰。啊，我差点忘记。第3棒还有我哈。哎，你也提上感，嘿。我刚已经讲过，第3棒我是负责说菜就好。还好你就是尬了比啊，他比例是不是都调好了？说不定他现在已经可以加了。我也翻译，要注意下，唔得就说一下嘛嘞。哦。我可是加一包就是加咯吼。好，你看先枸杞。哇，佩珍动就架势哦。一条啊又入狗嘞，所以炒水还会好加散开了，又冰油嘛。加出料理慢你上哎。这个热度在。上哎中料，你为什么笑出来了？秀兰姐，来让你狗。不会真香。我刚刚一开始抽到第1棒的时候，来动斤重啊，想讲吼，皮料没动中饶啊，然后我就一直问说要怎么切有怎么切，然后秀兰姐的眼神就一直看着佩珍。因为不会是不是？你今天真的是出来走路哎。对呀。我说黑啊。觉得等下管一了。留。有人在叫我吗？我先过去准备啊。你先过去。准备啊。准备啊，一点哦。对。这个不能炒太老。牛诶，再弄起来啊。OK， 好，也哈明珠姐该片，我们先去看明珠姐。你看她听烫到马上尖叫。混
我们明珠是胜利的尖叫声。胜利的尖。刚刚加了什么？我们补充一下。Tell you go。好，其中这个都扬一下。米酒没加落去嘞哈。哎。好。米酒没加一些嘞哈。然后现在就是收汁时间，系吗？快开太薄一些，明珠。好，没问题。你这个集中是咩辣？不会，不是辣的那种。原味。要听你同词。改起来。第三啦，吃宽啦，拉。第三同词。拉。哦，大厨的驾驶流。我跟你们说，这个真的是太好吃了。你有学到素婷姐呢？啊，对。这是点皮的比要打不结棍吗？不是。我闻到集中了，对，这来摸同样的。双酱 ，OK。现在让它熟落去就好了。最主要就是中料，就从刚才雪玲姐给它中料也是决胜的关键嘛。所以呢，你们想一下。我们的胜选感言啊，对，我们准备盘子。好，没问题，待会精致的摆盘交给我。那我就先给你焖一下哈，来先枸杞款哦。好的。哦，好香哦，好香哦。哇，这根本是热炒店吧？沙茶梅头出来啊！哎，你看，刚好命做这件事就讲啊，讲决胜负关键沙茶。那我们除了沙茶，另外一个是豆瓣嘛，对不对？你看，你两行配落其实咪系冻搭的加酱料，绝配啊！因为洋葱啊，炒起来是会散发自然的香味。要试下梅头吗？梅头的试看哦。啊，葱儿会标吗？葱的打不用，葱儿等下不用糖过诶，加一些通，因为豆瓣酱加糖，甜美绝配。对。对憨好好。呢道嘢冇朋友，民主先枸杞款咯。现在进步到哪里？准备好了吗？好，屁过来，屁过来，屁过来，屁吗？也不是这个屁，屁狗狗啦。1、2、3，哦，有没有？哦，这个劈一下。而且你看那个肉的颜色，代表有米哦。真的。跳下身冇加水啊。哎，对，是全酱哎。上菜了。好。哎，那你们那个不掉落去哦？对，不用，我们就要放在上面。好，对，因为它有热气，我会给它贴锅，你不要担心没有熟 ，OK？ 好，小心哦，小心很烫哦，小心哦。对啊嘞。好，准备要倒数了，10、9、8、7、6、5、4、3、2、1。时间到，好，等一下马上来试看吼，到底今日系台中铺系嘛啥咧？好，最关谜一关喽，真的要说利用嘎波的双酱完全没有重复哎，而且都很特色哦，而且搭的都是刚刚好，最不火哎。来吃我的这个厉害，我们是有客家的鸡酒哦，只有省吃的温体猪，老干烟楚敏感那个猪肉，来啊天哪！哎呦好咸啊，好吃吗？刚刚好咸，厉害。韩国鸡肉冇加水哦，我加一点点米酒。嗯，你懂脸松松脸皮的部分就懂好吃，好好吃哦。它这个猪肉表到肚红呢，动 Q 弹。我看你称赞我们成这样，是不是要投降了？不是，因为好戏在后头。来，一下玩一下烂锤。我看沙茶烙豆瓣和嘎通，哎呦！等一下要打包的要猜拳哦。你看这个木蛋肠又牛，它又炒该冲挑穷哈。你是开快炒店的吧？不是，后置。炒了60年呢，你试看。哎呦，炒很油哦。对啊，我们这个太白粉吗？对，哎呦厉害。那个有嫩，你看他们都说很嫩。你姐说这个是炒了60年的，你看还可以炒这么嫩，我们的火都没停。他不是才38岁吗？可以蒸8年这道菜，他又没有60岁。对啊，尬了你啊，尬你了。他80人谁啊？啊，60年啊，差不多啊。你不是不知道这道菜怎么煮吗？哎，这是配真的菜。对啊，太厉害了。你个做顺江呢，太起家有无叫变化，讲真嘅两嘴都比手的好声，先来唱刘师傅唱本书。怎么个抖音哦？2分呢？等下玩一下，拜托哈，罗师傅抢分熟。哦。怎么个玩哟？比手的怎么办？看一下，也是两嘴煮来就当后生啦，两嘴没最搭的非常完美。但是您的缺点是肉切的太厚了啦。
你肉可是这样薄才有嚼一点点，劲呢。不对，你肉是再薄一点点的味道会更入它味。会飙的更那可个。是我们家里喜欢吃大块肉，所以我们都习惯接有一点点。我们也是，我们也原来哦啊这边呢对真的是那个肉汁跟沙茶也是非常搭，你吃不出来它是猪肉还是羊肉了，哎，真的，对不对？哎呦，好好吃。被刘师傅一讲，我们的价钱又可以再加一个零。对，没错。哎，等一下玩下陆师傅伊。这凉面是安全哦，但是你啊头那个，OK，cái沙茶應該伊可以是來滷肉的時間，伊攞沙茶的油放到煮肉底袂住，伊是唔是走放油咧？所以某你啊炒出來先，可能你老闆台會變到凍油樣嘅，所以講正常都是會樣，伊個。睇下個沙茶油只放到煮肉，伊是唔是炒一些精油加油？對。我炒出來些意思袂凍油樣，啊你啊頭是會後天用冇加啊你的一個去將啊冇加水啊冇加嘛個，後天正差到兩片風味冇強濃啊，只差到油樣嘅啦。哎，兩下緊緊做啲好起咯耶，然後做這樣就不會太油了。係，後面個盤帶會出油，係。用解料理都懂真的，觀眾朋友做得好看啊咯！今日比賽結果呢，風水評數都係得到2分，恭喜風水得到1500元的加菜金。恭喜！咱水呢，今年咪做得到1500塊嘅加菜金。好，接落嚟是那個素婷姐老太分享一下禮拜參加嘅心得。其實禮拜哈，喺美國民房請我來，我咩夢想都講來參加露營啦哈。因為平常時做喺條路做喺度老人家，新人嚟向他做 DIY 嘅跟嚟雙課嘅教學哈，所以這一次也是我很好的人生的體驗。真嘅，謝謝。有講你還會煮菜，應該要轉行了，真的。有機會的話，民房太高咧，老太甲分享一下。是都經過禮拜啊吼，是都布置種菜種水果啊，做去家試看咧，開始來做色的。一定要，有信心一定要，真嘅有信心嘅，做得先買呀，用出菜啊。做對啦，做對。恭喜！蔥頭哦，豆妹吼，就是有一個人嘴調嘴飯宜，自己在挑出嚟哈，我帶馬上。哦，老大家講下，今年真正係肉飯宜哈。也有動飯宜。啊，來的目的到底是為了什麼？三鋪回到主持誒美女跟帥哥。哦，哎，還有分數嗎？有。好了，今年每就好多東西哈。有。像水妹姐頭料理啊，就是下次可以佩珍放一點部分給那個阿姨來走的啦。啊，航班啊，假設還有機會，還要再來嗎？錢拿係嗎？可以叫女兒來了吧？下一次女兒就得來參加。佩珍講一下，今年到阿姨強下來比賽，今年參加的感想係乜嘢？哦，今日啊，今日慶祝要係。你自己準備麥克風，我看到了。有。阿姨來了。完全係來了嘅。啊，等一下，2500塊係日本瑪莎。哈，阿姨啊。哎呦。係啊，母親節快樂。阿姨，這個疼的有對哈。哦，恭喜，你倆係最好嘅結果啦。哇，今日呢，真嘅我們學到好多，兩家不開料理真嘅都係10分鐘到。哦，你真嘅係最有實力嘅哦。係啊，還有其實倆些吼，真嘅動飯題吼，看到吼素婷姐大白阿用小嘅時間吼，我自己都快笑到肚皮破掉。哎，還有看到個小蘭姐吼，哎呦，真的是效果保證呢。哎，航班夾夾好冇？哪邊還有什麼效果保證啊、諧星啊、在地素人，夾夾咧報名參加嘅哈。對啊，看見如果就做得到1500元，然後搞笑一下是做得到錢咧。唔係啊，因為佢有正經的本地，歡迎大家來報名哦。一家之主，定定祝賀你，下禮拜再見，拜拜。